风台强度是转做中度风台，中心点的这定律位置有可能是伫这台南，也是北高雄。而高雄气候是真烦恼，风雨会受到这西南风的影响，搁较明显。表示讲这高雄是已经进入积极暴风圈的范围。再因为海场基点是一直水淹到这个脚头有下平，这大众运输是用要全部拢停止了。除了这运20分钟一班以外，这轻轨公车还有道阵是拢停开了。透早6点外，伫高雄基点中州三路排水孔一直冒水，拄啊当着大楼海水倒灌，水深一度超过成人的脚目。会啊，因为你台风还没有进来，你遇到涨潮，初三到了，它会涨越高呢。这届风台拄伫大楼，当地居民表示，这水2点钟才慢慢提起。为着风台、轻铁、渡轮、公车拢停驶。虽然这是风雨一阵一阵，不过市府提醒，山头的风台虽然转做中台，不过嘛持续咧滞留。电力中心点有可能变做伫兴达港以北，也是台南地区。到时阵高雄受到西南风的影响，会更加严重。越往北登陆的部分，那我们高雄市受到西南风的影响。就会越强烈那所以风力有下降但是西南风的影响也会加剧。专家表示，山头的动态非常罕得看，虽然持续咧减弱，有可能登陆，嘛有可能是转做热带低压。若是登陆有高上大阵风，有13到14级，民众都要注意风大过雨。现在的一个预测，它大概会是在台南安平一带。或者是北高雄这一带登陆，如果它在登陆之前没有消散的话，那但是也不排除它的这个强度呢会再减弱的更快。风台还未到，高雄三明区即是围篱熊熊倒去，民众车辆互厝边刷去围篱边啊，拄好互牵着。这时包厢已经来处理，甲车刷走，嘛答应讲会赔偿损失。记者王刘婷、陈显坤报道。